伪素颜妆容不等于没有妆感，而是人好看大于妆感。今天就教你们5分钟快速打造日常伪素颜，还有你们催很久的全套化妆品，一起给你们安排，一眼打造通透麻生肌。先少量取粉底液，再掌心，均匀的刷取，快速的由内而外放射的去均匀肤色。它这个刷型啊，就是可以很好的顾及到鼻翼啊，还有眼周这些细节，而且它足够的厚实，就是我打出来的这个底妆，你看它是非常薄透的，整个就保留了我原生皮肤的这个质感。然后剩下这些明显的瑕疵，就交给遮瑕能力比较强的遮瑕液来进行精准遮瑕，把它挤在我们的手背上。用这种散头的小点彩刷，少量蘸取，直接轻点在色沉的位置，再用手指轻轻的拍开它的边缘。然后像我这种痘痘跟斑，要用这种扁头的，你看蛇形刷，单面蘸取，然后这样拖一下，精准的找到这个瑕疵，然后拖，让它形成一个面。微微成膜之后，手指过渡边缘，你看你会觉得这个遮瑕真的牢牢的扒在你的脸上了，在这个毛孔粗大的位置，还是用点彩刷少量的蘸取之后，这样你搓，然后粉扑垂直的快速拍打，特写看这边的毛孔。这边就是这边整个的遮瑕是融到我的皮肤里去了，它遮瑕的同时其实是保留了我皮肤的这个原有的那个皮肤质感，它就没有那种很厚重假面的那种感觉，你看。然后用蜜粉配合脂溶粉扑，在你爱出油的位置来进行局部的按压定妆，再配合定妆喷雾来去粉感，保留咱们皮肤的这个自然光泽，这样你整张脸干净了，你就会自带一种那种好看的氛围。最后可以加强一下你面部这个原有的一些痣，这样会让人家觉得我基底就长这个样子，我没有刻意修饰，自然，然后它还有辨识度。第二点，淡妆不淡五官，妆可以淡，但是五官必须要刻画出来，不然你的伪素颜就是一张大饼脸。首先要根据你眼周的这个暗沉颜色，选一个这种带橘调或者是带粉调的这种眼影或者修容什么都可以，这种颜色它就会跟你的皮肤完美的融合在一起，然后直接配合 K28这把斜头刷，少量的蘸取，顺着你自己的眶骨，往山根过度消失，这样顺带山根也带出来了，同时包裹你下眼轮廓，就是把卧蚕给它做出来。微微的往上提，这样你的眉骨突出了，眼睛轮廓也变大了，干干净净的给眼睛就消肿了。不然的话，那个淡妆给眼皮消肿真的是越消越肿，越显脏。刀锋刷直接刮这个眼线笔上的颜色，然后从上眼这个睫毛根拉出来，然后微微再去过渡下边的根。你看它这个效果是感觉就我的睫毛很多，然后因为我的睫毛浓密，显得我这个眼型轮廓更加的清晰。顺带可以过渡一下卧蚕的这条线，我真的是特别喜欢这个刀锋刷，就是一个刀锋刷我跟你说它能画好多，然后你再去蘸一点点的颜色，你看你的眉毛就是你哪里缺，你就直接去补，眉头你就顺着这样往上滑，你看。这样这个眉毛就随自然，就是你的眉毛长得越不好，你就越不要去强调它，越强调越明显，你就让它有点颜色之后，感觉你有眉毛，它就很自然。加翘这个弧度之后，一定要刷睫毛打底，不然这个翘度一会儿就没了。睫毛打底的主要目的就是定住这个形态，然后顺带就是给它延长一些，但是睫毛打底的这个颜色通常都是很自然的。你看这也没啥妆感，这妆感很弱呀，但是你看我这两个眼睛这个亮度，你看这边的亮度，你再看这边的亮度，然后还是用这把斜头的刷子蘸取刚才眼周的这个颜色，把它捏起来，然后从鼻尖向上画一个海鸥。再顺着它往上过渡，把鼻头咱们给它画的精实一点，顺着鼻基底给它画一个括号，这个缩鼻效果是最自然的。第3步，打造那种天生丽质的氛围感。我跟你们说，人本身好不好看，其实真的没有那么重要，就是重要的是你有一个这种好看的氛围感在，你给人的感觉就会非常的舒服。先去选择这种小一点的亮性刷，你就顺着你下轮廓轻轻的这样点，它这个感觉会显得你眼下的这一块非常的干净，会比你直接用哑光高光会来的自然，因为它这个颜色会更像皮肤透出来的这种感觉一样。你想要更少女的那种粉透感，你稍稍的叠到哪里呢？叠到你的眼尾往下到卧蚕的这个区域，从这里微微的往前到瞳孔的正中间。然后向眼尾过渡，这种就会非常的粉嫩，有那种嘭嘭感，有提升效果。但如果你想让这个脸显瘦一点，气质更好一点，你就换一个比这个更大一点的这种点彩刷，找一个偏橘一点的这种低饱和的颜色，把你的头微微的45度侧过来，找到眉尾跟鼻翼的这条斜角，从眼尾的这个地方开始点到这里，一定要消失啊。最后这个唇的选色啊，就是可以比你原本的唇色亮一个色号，或者是跟你的腮红是同色的。哑光的唇呢会觉得更干净、更高级，气质也会更好。加一点亮光呢就会更娇嫩、更减龄一些，主要是看你们自己的选择。多动手，少幻想，画中高手就是你。有问题的话记得给我留言，记得点赞。